本期视频分享的是小火箭替代软件 Potato， 同样需要使用美国苹果 ID 账号来下载 Potato。注册美国苹果 ID 账号教程我将放视频下方，有需要的小伙伴可以点开查看。下载安装 Potato 后，我们还需要给它添加一个节点才能进行魔法上网。我们在浏览器里输入 Potato 使用教程网址 potato.net。打开这个网站后，就可以看懂 Potato 这款软件的介绍了，还有详细的下载使用图文教程。大家可以自己去这个网站查看，我这里就不再重复。回到网站顶端，点击右上角3个点，点击机场推荐。这里面分享了10个高速安全稳定的机场，大家可以在这里面挑选一个自己满意的机场来为魔法上网进行加速。在购买机场订阅之前，还可以到机场优惠码页面先找一个优惠码，使用优惠码后再付款更划算。可以点击优惠码后面的复制按钮，就能直接复制优惠码了。购买好订阅套餐后，找到一键订阅，复制订阅地址，再回到 Potato 软件，点击添加代理，点击添加，填写备注，然后再粘贴订阅地址，选中一个节点，点击启动代理开关，然后就可以打开 YouTube 观看影片了。本期教程网址我将放在视频下方，不会使用 Potato 科学上网的同学可以参考详细的图文教程着手去操作。觉得教程对您有帮助，记得点赞并订阅本频道。感谢您的时间，我们下期再见。